俩从今天晚上开始解除口罩的束缚，谁也不戴口罩了。没事儿。没事儿哈。不用戴。记录历史性的一刻，解除口罩。有点不合时宜了，咳嗽，不要紧，你说是不是？现在没事了吧？没事儿，问题不大。问题不大哈。现在处于恢复期。还有点问题。反正都不发烧了，是不是？肯定嗓子疼，身体酸疼，肯定。头皮还疼。你呼吸不疼吗？我不疼，我现在主要是集中在嘴里边。我一咳嗽，那个带头皮都疼。这怪了哈，我不是发高烧，也是还得带头皮疼啊。哎呀，早晨拌一点凉菜，菠菜、木耳，一会儿再放一点那个干豆腐丝儿。今天老许就上班了，我们俩是从昨天晚上开始把口罩就摘了。今天早上我就打算和他在一块儿吃饭，晚上我们就都回床上去睡了，无所谓了。早上再做一个开水冲鸡蛋，这个算是小时候治咳嗽的一个偏方吧，就是把鸡蛋打散，然后冲入刚刚烧开的滚烫的热水。冲好之后，加入适量的蜂蜜，再滴上几滴香油，搅拌均匀就可以喝啦。看看这碗热水冲鸡蛋，是不是看起来非常诱人？哎呦，是不是挺好喝的？挺好喝。这个是治咳嗽的古方，小时候不就喝吗？你喝吗？啊？喝一口马上不咳嗽了。哎呀妈，好！哎，看这弄完，像全鸡蛋黄似的，像没有鸡蛋清似的。对呀。哪去了？不知道呀。主要是黄把筋头掩开了，黄太黄了。全喝没啊？能。这里面老多东西了。好，大家早上好呀。早上好。我们俩今天坐在一起吃饭了。今天我准备上班了。这粥好喝。这个里面大枣、莲子、桂圆，还有什么？反正特别多。你像黄豆似的。大碴子啊，苞米粒儿。苞米粒儿。大姐给的玉米粒儿。好甜啊！没放糖，可能是桂圆甜。拜拜。拜拜。